好，请合掌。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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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无上甚深为妙法。百千万劫难遭遇，百千万劫难遭遇。我今见闻得受持，我今见闻得受持。愿解如来真实义，愿解如来真实义。好，阿弥陀佛，阿弥陀佛。好，我们现在看昨天哈，那个我们谈到，这个一切诸分呐、是一时起呢，何因也故？那既然是一时起，他说，因为他前面讲说诸分啊、奢侈啊，若隐身若身啊，若隐若身啊，为一时起，为次第起。世尊告曰：一时而起，次第先说。好，那就又问世尊，那这样的话，若一时起，那为什么还要次第说？他说要有隐呐、要有隐后有身，非无隐故啊。好，我们现在再稍微加强一下这个。当我们在谈的时候，现实是如何，跟说的时候又是另外一种。说的时候经常为了彰显一个道理，但现实当中，并我们说有次第。或是为了要彰显某一个现象，所以说的时候有个别说，有次第说，但不能说因为在说的时候是这样，你就认为实际的状况就是这样。好，这个有时候，所以我们在教学上有时候，我们自己设想一个事情的产生，我们要描述的时候，它的用心在哪里？第一个，有时候纯粹是为了教育上的一个方便，根性上的问题，我必须要由这个角度来说，或是为了，就是为了彰显，为了让了解事实，再过来为了教育，就是我这样的说可以让事实呈现出来。那除了呈现这个事实之外，我还有具有引导教育的意义。所以在彰显一个东西，并不是纯粹就是因为事实，尤其是缘起法。你如果这就是我们常会碰到一个问题啊。当我讲这一点的时候，你自己就觉得这样说不是很真实。你说的时候，你就自己知道为啥？因为这样说不完整，或是这样说会僵硬。但众生在理解，你又不能直接把它拿给他看，所以他就只好依对方的因缘，或是对这个现象的彰显有帮助，或是对对方理解有帮助的时候，与其就是我们前面有讲很多因缘，对不对？有时候讲奢侈，有讲十一支，有讲十支的，那为什么是这样？因为他要凸显某些道理，把某些的现象先引掉。或是把某些现象特别突出，所以我们在了解这个道理的时候，必须要有这样的一个认知啊。所以我们前面也讲说，既然一切空，为什么要说五蕴？因为为了要了解一切空，所以我说五蕴。所以我一直在强调这一点，因为不然我们会不懂得依义不依语。所以他说，你看他自己讲说。我如果他是说一时起，他是众缘相依而生的时候，那你为什么要次第说？因为我要彰显什么？要有隐后有啊、要有隐后有方生，非无隐故。所以我会讲，这个是他的条件，这个是他的条件，所以他才会有。所以我要讲因果，因果。那我讲因果的时候，就会容易产生什么？先因后果，
其实因果应该怎么样？我不是在讲中论的时候常举一个例子，就是有一个爸爸叫小孩子说：“你要听话。”为什么要听话？因为我是爸爸，好，我生你的。那个儿子很聪明，讲说：“你要听我的。”为什么？我不生你，只能叫丈夫，不能叫爸爸。所以你能当爸爸是拜我所赐，所以你要听我的。这样碰到爸爸就不知道，他知道以后就好好孝顺儿子的。为什么？因为他是要两头相依。所以我常讲，就我讲此生故彼生，是不是师弟？就像这个。但我们如果真正了解此生故彼生的原理的时候，就不会去执着先此后彼。是不是我们讲因果的时候，在现象描述说先因后果可以，但我们要讲先因后果的时候是描述它，可是一个果的定位跟因的定位必须要，我们讲说这是某某因，是因为我们望某种果才能说某某因。如果一个东西，请问这是什么因？你在讲什么？我怎么知道？你要说相对于什么的果，我这时候说它为因。在现象的产生当中，很多是各种因果，但我为了要了解，要让众生了解缘起法，我就在众多缘起当中摘两点，看它的关系，让大家了解因果关系。那事实上这个东西呢，就像我讲说爱能生这些那个渠啊，那爱呢，其实爱里面都有因缘的，是不是？所以我们看东西就越来越，我讲说要用真正的缘起的道理来解读缘起，我这的话就会出问题的，是不是？所以这个道理讲说，我必须要有前后因果关系，我讲此生故彼生，但我可没有说先此有了以后才彼生哦。那此就有了怎么生？因为它此固定了啊。所以说望此说彼，望彼说此，望因说果，望果说因，是这样的。望左说右，望右生说左，并不是因为有左才生右。所以在世间法里面都有这样的现象，啊，一直在展现。所以他就为了要说明这个道理，所以当我们在描述一个东西的时候，我们务必要，所以讲到这里，希望大家在看十二支的时候，其实每一支每一支都有它要表达的连结关系，但绝对你们不是你想看的那种硬一块一块的，啊。我们讲生老死是为了要彰显前头，所以有时候会讲前后前十支后二支，有时候会切前二支后二支中八支，会这样。我注意看一下，昨天我讲有稍微快一点哈，有一个地方，我们看第三，我突然想到。我们十二支的时候有讲两种缘起，一个是能引所引，一个是能生所生，对不对？其实能引的时候有几支？无名、行、识、名色、六路、触、受、七，对不对？那第二是无名、受、爱、取、有、生、老、死七。其实我刚才讲六，不是因为受在这里又重复一次，但其实大部分没关系啦。倒没关系，因为我们要重点是它有一个连结关系，而且强调能生所生，能引所引，就是偏重为了让你了解因的作用，偏重让你了解果上的作用。可是因果怎么样？其实它很难完全这样把它切开来。所以你如果保持这样的一个灵活思考啊，就比较为啊，把很多道理啊讲到最后就硬了。那所以说，如果你不懂得这个道理，你光看经典啊，角度很多，你就会乱掉。所以一般我们以前那个逻辑啊，都是看死了。所以在读这个佛法，有时候会觉得，那佛你那么统一说法，都已经够复杂了，你要这样讲，那也讲，到底是哪一个是对？可是如果我把固定说法刚好破自己的法。正因为我从不同的角度、不同的面向看相依关系，这样的不同说法才能说出缘起法，是不是这样？
很有意思哈、哦，哎，所以有时候没有经过一番寒彻骨，哪得梅花扑鼻香？是不是？不管你这样两三下元气法，你就会变阿逸了。哎，阿逸完了，才嗯，阿难说很难啊，因为他之前说很易啊，就后来才被佛说什么是很简单，所以后来他越来越成熟，缘起深深。没想到阿难这种根性都很难的，我们结果变很容易，两三下嘛，十二支嘛，所以你就变阿逸了。嗯，所以像这道理都必须要更深细的，所以经过了一番的反复琢磨深细的，你这一辈子，所以我之前讲这一辈子把缘起法弄懂够了，真的。为什么三世诸佛依般若波罗蜜多故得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？人家说的啊，都是依这个的，哎，所以我们有时候杂学，你为什么那个点石成金？我就是要那根指头就好了。这个小孩子聪明，虽然有点贪，但要是我也要那根指头，我才不然。我们根本解决啊，像我们现在对治烦恼，我们当然是根本解决，我们要那根指头。好，接着我们看啊，复言，世尊，无名一缘非理作义，何故为说无名为缘？你看我们这里面多少，这后面是不是讲了很多非理作义？所以这里面有时候要照顾过程当中啊，就是说，像我们第四页里面呢、啊，的第四页哦，第三页的尾到第四页啊，就是说。我们为什么要造福行造不动行呢、啊、是因为我们怎样，我们虽然依教法依回法发起施者修行，但第四页讲说虽在善心然不如理作义思维，然后讲完了以后就什么不如理作义思维，到最后点，因为这个功能在哪里，在无明，是不是？所以有这个无明能引发非理作义，那非理作义是不是有作用？有，前面讲了。但说你这样非理作义的时候，你为什么不把非理作义当另外一支？对不对？非理作义它能发挥功能啊，所以十二支应该无明完了，还有一个非理作义、啊，是不是？你为什么何故为说无明为缘？这个就是我们后来在谈烦恼，是不是有大随烦恼、中随烦恼、小随烦恼？要讲细可以，讲根源就贪嗔痴也可以吧？啊，正在根源就看你重点在描述什么。所以这部经烦恼讲这些，这部经讲这些，你自己收拾一下吧，是不是？那如果要讲到最后，就八万四千哦。哦、那认为八万四千够了啊？不要，其实我跟你讲还不止八万四千，无止境的种种差别因缘，但根源在哪里，是不是？所以我们讲十八空够吗？无量空啊，因为不同法针对不同法说空就有无量空啊，但这样讲那么多有没有意义？我们说这个空位不是在说高兴的，当然是引众生入佛之前，所以讲得刚刚好就好，哎，是不是？好，这里面啊，世尊，无明一引非理作义，与行为缘啊，就是说无明可以让你产生非理作义，但也可以 以行为缘，就是说它可以作义给行起来啊。又从无明所生触受为缘生爱，是故偏说。所以就是说我们经常这里面，因为这个经典有些语词比较简略了，所以我们就强调一个哪个强的，哪个作用广的，强的根源的，是不是？前面也讲无明也是啊，对，没错，有时候爱取有，要爱取有这种作用，但爱取在哪，说我们强调爱取的作用，但论其根源我们会讲无明，是不是？所以当我们在看，就有些东西，这个法对他有用，这个法对他没用，所以这个法变成是不全然。这个时候我们要论原因，论一个全然的因，我们会找更根本的。论短暂个别因缘，我们会找当靠近的。
但我们要论根源原因的时候，我们会收摄到共相，找回这个根源。所以一个，我们说一个哲学家，很多人他是观察，他能为一一法安立，且可以在一一法当，我们讲到叫综合分析啊，又能个别的分析，又能综合得其共相，又能安立自相。那所谓很多哲理 哲学家就是在很多现象当中给众生一个非常具有普遍性的规则，以便于利用这个规则可以让你应用到很多地方。众生的智慧差的就变成一个一个经验，但有智慧的人他就是从这里找到规则，科学就这样的，找到规则的时候就可以运用到很多地方去。但这个规则必须要在很多差别相当中找到那个法则。所以虚生佛陀不就看到生老死等等等等，哦，原来得到一个法则而已。什么法则？对，此生故彼生，此灭故彼，就这样。这句话早就会，才总共几个字。那这句话竟然要用三大二生七劫才搞懂，才彻底圆满这个道理。好，就这样，此生故彼生，那我们也念多久了，就是不会开悟。是不是这个法，将这个法能透到多细，能进入到所有缘起法而彻底清净的唯有佛。道理就这句话，小孩子都知道的，哎，可不一定做得到。好，那我们再看这里面有几个理由。因为啊，在那个大毗婆沙论，大毗婆沙论怎么讲？如契经说，非理作意由痴生故，能引无明，是故但说无明原形，根源是无明。好，那再过来，在俱舍论啊，俱舍论记的时候，他会强调说，其实当然这个，他说非理作意可以为无明因啊，非理作意可以自认无明嘛，但无明是不是也给非理作意，是不是？但这个其实都互相的，不是吗？就像那个巴士啊，他不是也给大家，那大家也给他，那我们问题是根源。所以我们在根源的大问题啊，其实他把这个什么，把这个非理作意设在取之爱取，设在那边。好，那如果是一取四六的讲法是怎么样？其实你都可以留意一下，有些烦恼就是比较自末的，更根源的我们立在无明。好，他说问：若说无明以不如理作意为因，何因缘故于缘起教中不先说也？这里面讲说不如理作意是不是可以帮助无明？是啊，我们现在就是这样啊。其实在缘起法里面，像我们现在，我希望大家都能很仔细的去思考，不要一直被文字这样转着哈。所以我不是以前讲课，就是我们彼此都是好道友，对不对？其实有时候还不是好道友呢。为什么？碰到你啊，很执着色身香味触法的，一群人都很喜欢执着色身香味触法。你在那种气氛里面，想不执着色身香味触法也很难哦。本来我不喜欢，因为大家抢着要，所以那我也要，对不对？我常举例啊，这个不要给你，不要，你知道吗？这是纪念的，全球才十个，很贵的，哦，那不要给你。他本来不起烦恼，就被你这个业障鬼给弄成起烦恼。我们生活在这中，其实他很单纯，代代都被养成计较，是不是？那也功德无量呢，怎么能碰到你都起烦恼了？对不对？不计较的变计较，是不是？很多东西就是从这里来。那我们就算代代的，因为每个人众生就习性养成，对这个东西只以为有，不从缘起观，大家都这么认为，
你自己的定力可能就不够，知见也不决定不确定，就生活在这样的气息里面、哦、我们最近常流行这种氛围。我以前小时候我们很少听这句话，后来大家好像讲这句话就有点水平。氛围、哎、还讲什么？还讲氛围还叫什么？修氛围、哎、这个就很高级，用了这很特别的词，这样就气氛嘛、哎、呀就气氛啦、啊啊、没关系没关系，就在这样的一个熏习当中就会自然想养成。所以我说现在的修行很不容易，随着大家相对业障越来越重的时候，你想要这里突出会被当怪人，你就会变成那个会夜渡煎窝的那一个，本来正常变成不正常了。是，所以我说在这种修行当中互相拉扯的力量很大，整个大环境，所以修行越来越辛苦。那你说那我自己修，你也不是那个料子，那我进入大众又要受他影响，独修又不行，对不对？光一个独修就怕蛇怕蟑螂怕老鼠，我不相信有人住茅棚的会怕蟑螂怕这些的，那怎么修、哦、哇，我要广度众生，看到蟑螂啊，我这哪门的菩萨，因为那个蟑螂本来要皈依你，他一回去就很受伤。跟那个蟑螂妈讲，我刚才碰到一个食物想皈依他，他啊跳上桌上，哎，嗯，他讲蟑螂妈跟你讲，不是你的错，是那个师傅刚在学习，他比较没胆，你要原谅他，不然那个小蟑螂的脆弱的幼小心灵会受到伤害。嗯，这段讲的，嗯，好，这个答。彼为是不断因，就是一个过程，一个引申出来的哈。非杂染因故，所以则何？非不于则作起啊、起此作意啊。啊，依杂染因说缘起教，无明自性是染污，不如理作意，自性非染污，他就作意嘛。那主要的源头，当然他就像那个五识啊，五识是不是也有烦恼？但其实五识这个他的烦恼大部分都是六识给他相应起来的，所以他其实笨笨的啦，但笨笨总是帮凶啦。那这作意作意啊，这个背后是因为染污把染衣去，所以这叫不如理作意。所以他自信怎么样？是无明自信，无明本身叫染污，好。就像我们有些遮戒，就是本身它不是问题，是但它可以引申问题，是不是？那作意本身没有问题，那不如理作意是因为有染无明进去啊，这个叫做不如理作意啊，这时候就开始起作用了。所以故彼不能染污无明，然由无明力所染意染污，所以我就讲力无明就可以了。但这个过程当中，开始我们有无明作不如理作意的时候，其实等于是无明在起作用，又缓熏无明，那就利用什么？利用我们的不正思维。所以就像我们现在的种因缘，从种缘讲叫依他，在现实堂叫做杂染依他。为什么？而无明放在里头了。所以从角度，从众缘叫依他，但从众缘当中有那个不该有的妄执，这一块叫遍计执。从现实来讲，遍计执就在依他里面合在一块，叫杂染依他，是不是？那这种杂染依他就很有意思啊，它衍生了什么？名色六路触受爱趣有，然后叫生老死啊。这个生老死里面合这个因缘，因为总色在那边，所以他的生命就。隐后，然后自己本身具足众缘和又依这个因缘不断延续相生，引导后头，就能隐所隐，能生所生，由这个因引生这个果，由这个果起这样的作用，然后由这个作用再倒回来，叫做轮回，是不是？所以你挡不住的。所以我最近一直跟他谈说，我们现在这种东西挡不住，因为本质，
本质的颠倒性。所以任何要用外来的其他因素要挡掉这个生命的轮回的流动啊，不可能。唯有观音缘起，从根源里面把它的主动力引申出来的 主要力量，因为它每个都是缘起啊，所以说最根源的这一个无明一直在滋润，这份爱取这个方面都一不断在滋润，所以它是相互的。当你不破它，不看清楚它，它是很坚固的，坚固到你现在执着，都执着到都没有刹那放下我执，绵绵密密，是不是？所以要不走对路，刚强难调啊，很难突破。那走对路，我们所谓的修行感应，从这里开始。那第一个，他必须要知见建立，是不是？所以这个知见必须怎么样？要看得清楚，看是理论，但这个理论必须透过现前缘起，因为你懂的是理论的缘起，空性的道理。然后你为了让这个知见成为有力的话，必须落实到现前缘起，因为你的烦恼是现前的，认知要彻底清净，所修的时候要方便次第，是不是这样？不然你也没办法修啊，你也想一下讲到一切皆空，有人可以，但就看你可不可以，你不一定可以，你只要老实一点，从现前。所以这里面你可以好，我现在我希望我们在缘起法了解之后啊，你可以为你现在所听到的佛法跟他彼此的连结关系跟次第，你会为他安利。为什么他这样？从枝末上他的彼此升起次第是这样，从根源他的次第，所以我们就会从浅深次第、深广广略次第一直攀上来，是不是？所以我常举那个例子啊，信为欲依，欲为情依，是不是？那这个懂。好，那我们就回头再看，那信是什么？因为如果我们的欲是什么样的欲，然后情是什么样的情，那我们的信也必须要是前后一致，否则你信这个不可能成后面的一，或只能是小一，不能彻底的。所以你没有一个完整的正见，四谛的正见，你所修，我这样讲，你懂很多缘起的道理，但不是真懂，所以这个不真懂就导不进你的戒定慧，没关的。所以如果你真懂，你会安立戒定慧三学的缘起意义，所以这三者就会全形成叫做次第，否则戒归戒，定归定，慧跟慧没关的。好吧，我这样讲，希望大家以后在教学或是自己在自修，你很清楚这叫因果关系，这叫因果。所以你懂因果，我未必，你懂的是切割式的自信见的因果观念，不是缘起的因果观念，对不对？所以这每一个每一个要谈都很有意思，但我的意思是，当你掌握的时候，你发觉你具有这个钥匙，是不是相对来讲入很多法门都有一种，我能看到你的骨髓，我能恰当安立这个法因什么因缘而生，起如何作用，我当如何而修，是不是都很完整？那现在撇开了所有助缘，你也知道我自己应该如何走，这时候就产生皈依法，这就不是感性的皈依法，不是宗教的皈依法，因为路就在这里一个，所以这个皈依会产生实践力，因为你是透过理解产生的认定，升起将身心一心归命，所以这个归命就不是一般归命，它就容易产生不动摇的归命。当然我们不能做到不动摇了啊，但就会慢慢不动摇，因为它透过很实在的抉择。哎，这时候你就觉得
我是贫穷中的富贵人，因为没有像比尔盖茨那么有钱，但他却也没有我那么富有，是不是？他有的我不稀奇，我有的他不容易碰到了，是不是这样？好，那我们接着。复言世尊，略有几项因之缘起。世尊告曰：略有三相应，三相应之缘起。怎么看到缘起啊？一者无动作之缘起相，二者由性无常之缘起相，三者由有堪能之缘起相。没断灭哦，后面那个不断灭，对吧？因为左右作用，就是我们在说法的时候，这个法性当中，除了它的另外就近处了义的地方，它是空性。可是从法的本身，它依缘起所起的作用，犹有堪能啊，犹有堪能啊之缘起相，所以有作用的。如果你这个没有，就断灭了，是不是？火有没有作用？有，所以你找不到主宰，但它可以燃烧东西，啊。那这个就产生了一个，在我们修学当中会产生一个作用，就是说从于我们了，你看缘起有这样的作用，所以我们就知道说不能波无。即便我现在念佛，那你知道实相念佛跟因生念佛有什么关系？你们理解？这个课本没说的，但你自己想啊。我们就好像进行讨论了，因生念佛跟实相念佛有什么关系？当然我们离开缘起不能得第一地，但这个因生念佛的过程当中引起多少因缘可以引生圣道，所以我们不会去否定因生，我也不像现在人否定观相观想，因为它就是缘起，它有堪能作用啊，是不是？今年讲说人信任莫过于他眼睛所见，所以你说像我们，如果你们现在是用荧幕在看我，跟我现场看有没有不一样？那你就用念的就好了，我就用声音就好，为什么现场会不一样？那尤其是一对一，你也不敢打瞌睡，那时候更不一样。为什么？那太靠近，因为只有你是一个唯一听者，那个是加持力，特别讲只针对你加持的，那就不一样，是不是？你自己都起分别，为什么会把这些缘起差别一一一概用空的那种虚假的空，不正当的空把它否定掉？所以我在讲说，很多人对空的道理纯粹落入概念上的寻思，实际上他明明很多境界就在提醒他缘起的道理，他就谈了很多缘起道理，却跟他的生活完全脱节，是不是？所以讲说，哎呀，念佛怎么样？没有因生观相观想，乃至入实相，没有一个离开实相。因为如果你知道实相的道理，因为实相在哪里？在缘起处，是不是？好，那前面讲无动作是什么？就没有动作者啊，因为众缘啊，只有动作的动相似相出来。那有没有实动作跟动作者？没有众缘，有堪能，有作用，但有没有那个动作者？有没有动作？无动作，因为他这个在有一个在法本经。法本经他也讲不动缘生相啊，他后面好像不知道是，应该不是他原经文，他有给他补注一下，就是说，即是空意，以空故无所动作。这个应该不是经文，而是应该不知道谁突然把它插进去，在那个法本经，就是这一本的译本了、啊。哎，是不是？是啊，无能所啊。所以我们就知道。由缘起当中能观空，由性无常之缘起相，是不是？所以性无常，就是说自我们讲自性不可得，
故说空。所以我们在这个经典里面，你注意查哈，大概觉得，无自性故说空，或是自性无说空。所以整个得空的关键在自性，但借着自性的观察的无才说空。好，所以要显空，一定要透过自性。那自性在哪里找？在缘起。所以讲过来，从缘起里面才能得空义，是不是这个道理？所以无常的观察，在我们平常的这种世间的观察，你看啊，我们现在是不是在因为念佛的关系而厌离娑婆？厌离娑婆里面经常被应用的是观无常，对不对？其实它就是正向修行啊，它从初的无常，然后再一直往细的无常，那这个无常就开始顺向实相。所以从我们在日念佛当中，虽然带着一些杂染，是不是？那免不了，因为你是因地凡夫在修，但在这种凡夫杂染的过程当中，我们却开始给药。给什么药？我没有叫你多深的缘起观，但我却把缘起法带入你的平常观厌离娑婆里面给带进去，对不对？你看哦，我不是讲说它就空无相无缘，是不是在念佛当中具有依他起遍计执缘生实？净土就缘生实啊，娑婆就依他起啊，入所处在念佛是在众缘处，是不是？本来就是这样啊。你就会更清楚，那我为什么要念？那我就从第一个缘起开始。什么缘起？因生缘起。这个因生缘起，我可以让此灭彼灭，也可以让此生彼生。此灭彼灭可以，此生彼生可以，烦恼此生彼生，我也可以让善法此生彼生。此灭彼灭，我可以让有时候是善法，因为某功德坏了，一个善法坏了。但也可以此灭彼灭，是烦恼灭了，此灭彼灭，其实它只是个原理啦。但一般我们会讲此生彼生，会讲流转；此灭彼灭，我们会讲还灭。但在实际应用上，此生彼生故此灭彼灭。哎，因为后面也会谈到类似这种道理，所以我们比较不会说讲此，又说用硬邦邦的讲此生彼生的，就只有讲流转。其实善法为以身善，为身善。哦，以身善令增长，为身善令生，那不是此生彼生，是吧？所以你在谈这个道理，不会又是习惯性的切割。好，由这个来看，知缘起，知缘起。好，接着我们来看见下，见下里面有谈到，护持世尊，如于是说，缘有四种。好，所谓因缘等无间缘，即所缘缘并增上缘。好，世尊，今则依何缘说无明缘行？依何缘说次第乃至生缘老死？那我们现在就要必须要知道一下，这个什么叫四缘喽？是不是多少知道了？啊，多少知道，或者对吧？其实这是。等是一个法生起来的不同条件啊，所以四缘这个在中论都有会提到，但其实我们要谈很多地方，把这个四缘可以落到很多缘起相里面去谈。但我们讲因的缘，所缘的这个缘，要有等无间的这个缘。还有到最后给他加强作用的增上的缘，这样你比较清楚吧？那个缘就多的缘，那样你就比较清楚了。这个是理解以后，我觉得语言有一点，你稍微转个词，加个字，减个字，就比较能清楚。因这样的缘，缘都是在铸成，对不对？所以我们叫重因缘。好，就是让它众条件合合，
那我们因会教他比较偏重他个人的基本，那他基本有了以后，那怎么生？要有对象能引生他，叫所缘。尤其我们的心啊，是不是要有对象？没心，没有对象，你心长不出来啊。所以我们是，我们那个脑袋，我们能分别，对不对？但没有对象，你被吃饱没事干，一直乱分别，对不对？好，我们现在上课好好的，师父你为什么要讲家？你一讲我就担心了，你看，对吧？是不是有的人讲，你不说还好，一说我的心攀缘心就被你一说，所缘有了，能缘心就上来了，是不是会这样？好，那所以说相对来讲，不管这个条件，所缘要有所缘对象，能才能生，是不是？还要等，还要等无间，就是必须要我东西要生，对不对？你有时有，有时没有。像我，我们现在是不是人道？我常讲这个人道要不要，要不要持续？不持续的话，等我现在上课上到一半，突然跑为畜生，不然跑为人，讲到一半，现在小孩子切斗切斗，小时候我们就玩了，切斗就暂停的意思啊。等一下，因为突然业报现前啊，你等一下，我让他回到人道，我再来上课。所以一下畜生，一下恶鬼，那一下天人，一下阿修罗，我这很麻烦，讲一半，等一下，等一下，等一下，又突然又现前。不会啊，因为我现在人道的因缘不断在衍生，它成为我这个作用的一直持续的，是不是？那往往这些条件具足的时候，最后临门一脚加强它，让它得以具足的，你就讲真上就好了。真上，让它功能得以加强，具足成显。是不是？所以从很多面，好，那我们现在来看，那我们念佛的时候是不是有这样缘？是啊，我们可以从很多面，你具足有这一份根源的善根，有这一份发心，然后你必须要如何来援助他，不是初一十五念，而其他没有等无间，那其他二十八天都是等无间去传其他的，那这个功夫感应不会长久。还有就是说，虽有这个善心，被别的恶缘所生，所缘染污，是不是？那所以有的人呢，哎呀，怎么说？因为富贵关系故啊，所缘不清净。当然，富贵本身没问题啊，是因为你单着它。可是如果你经常看到无常苦的时候，这个所缘就让你厌离心不断穿出，是不是就这样？然后到最后。啊，依其他的因缘啊，这些因缘之外，所以凡是能加强的，我们都可以当作增上缘。所以增上缘其实范围很广，能增上的就是啦。但它主本色的本自己的，我们讲因。好，那这个帮助它升起的那个所缘啊，这个叫做所缘缘哈。所以我们要讲说，在瑜伽师地论有讲说，因缘者为种子。就是他自己，等无间缘者为若此事无间诸事决定生，此事彼等无间缘，啊，就是此事我某一个功能，我的心只在我的心事在动，会让其他的作用也都。因为我一直很稳定照做，所以别的话也能怎么样，一直跟着生出来。怎样讲，就是一个你的稳定存在，也让我们相对稳定产生，这样听懂吗？比如说我本来依你呢，但你有时没，有时有，有时没有，我靠你也很困难。那你一直很稳定，所以我就可以依你稳定而生出稳定的法持续，因为你持续，所以我也可以因它而不断生，是不是？就是这个道理。好，所缘缘为诸心所啊，诸心心所所缘境界哈。那真上言，除种子与所依，如眼及啊，如眼及住办法。望眼视所遗视一耳，就是说，就是就这个其他助办的，帮助他增上力量的，
这些都叫做真相，都是真相。好，那我们现在大约了解这个道理的时候，那我们现在那无明缘行到底是哪个缘？无明啊，缘这个行，无明给缘行，请问这时候啊，无明是用什么因缘来帮助？在四种缘当中，无明跟行的主要关系是什么？无明作为行是哪个缘？好，这时候他有特别强调了，他就说：“世尊告曰，我以诸行总相宣说，有四种缘，今此义中，我唯一一真上言说无明缘行。其实有很多角度哦，还有其他角度。但我这里在这里说的时候，我放重点在真上缘。”就是我在这里，因为他说你为什么讲无明缘行，然后一直上去，乃至生缘老死，这我在这里说描述，我强调是他的真上缘。好，哎，有意思，有意思，我们看一下这个真上缘呢，就是作为我们每个缘起当中，其实功能很多，但我为了让大家了解的时候，我强调在某一方面。你看到、在《师地论》里面有谈。问何故诸之相望无因缘也？诸之十二之嘛，相望相对的时候不叫因缘，不叫是他的因缘。为什么不叫因缘？他说答：因缘者，自体种子缘啊所显故啊。就是说我们讲因缘啊，彼此相望可以当别者助缘，但不能讲因，因要靠他自己。爱有爱的自己的功能性，真正属于爱的就是爱的因。我们很多东西可以出来，但主要的自己的因就是自己最根本的那个种子，种子就属于你自己独特性的那个了。但这个种子要长，是不是还要其他因缘？我们树是不是要先有长种子？那它必须要养分，而且不要等无间啊！不要树长一半，中间空一段，然后后面想，这个树怎么总中间断了，然后就继续长下去，没这种事情。它要无间的，到果实，对不对？无间缘，是不是？但种子是属于它的因缘因，所以我们讲说，所有十二支相望，为什么讲说无因缘？因为我们讲因缘是种子。强调他自身。好，那问：若知诸知相望无因缘者，何故说言依因果体性建立缘起也？那你不是说不是因缘吗？我说只是因本身各有它的作用，但它有另外的相互帮助的因缘。简单来讲啊，你有你自己在成长，现在我跟你的关系不是我帮你，你是你啦，但我只能帮你啦，我不能取代是你啦，这样听了吧？这样讲比较简单，文绉绉的不是搞不清楚。你是你，你长你的，我能帮你长，但不能取代我替我就我能协助你长，但我不能取代我来长。因为你有你自己，你自己去长，那我是做旁边的因缘来成就你长，所以你的长是什么？我有作用啊，但你有一个属于你自己的。所以我们讲那个生死的时候，我不是常举例吗？十二缘起里面没有爸妈，就无明，所以真的让你生的是什么？是前面那些，所以叫生老死。所以这个生老死之前没有爸妈那两个，如果要加爸妈就十四支。那四叔弟里面是不是要有爸妈？如果说爸妈是不是因？爸妈不是，爸妈是其他的缘。你有你的过去的业种，这个是你的生缘，但这个业种必须借由父精母血的这样的因缘，才让它得以显现。所以他不是直接的，是不是？所以在第一地里面不是父母，但四叔地里面父母就必要了，是吧？
你必须要这样看，所以不是没作用，是我的作用在四种缘，不说四种缘我就不用特别这样解释，但如果讲到各种因缘，为了帮助你观察的更详细不错乱，所以我就说建立四种缘啊，那叫几种因四种缘，还会讲甚至有讲到十种因，哦哟，光看就很晕了、啊，哦，很多因就很晕，不知道在讲什么。其实你都不要夸，它可以让你了解，你听完有些因忘掉没关系，但你会更加清晰，你有耐住性会看到，哦，原来站在不同立场各扮演角色，让众缘和合得以生。他的用意就在这里，所以你讲到最后啊，即因我不知道，我更加确信因缘和合得以成就，这样就是这样。但为了解说故现前当中，那这个是因，那也是因，为什么他因是这样，他也是因，他也是他的因缘，但他扮演这个角色，我不会混乱因果啊。佛有没有度你？我们讲说念佛还没完全他力，讲因缘就不可能了，是不是？那完全不需要他力，这也有问题。所以之前我们在一个两岸禅学会议的时候，有都谈论到自利他利，我说没有自利他利啊，方便说自利他利，因为自身不可得，他身不可得，共身不可得，无因身不可得，所以自利他利方便安利，其实叫因缘和合利。好，我们休息一下。